谢霆锋终于要给王菲一个交代，张柏芝回十一字划清界限，或许真的要来个了断了。当年谢霆锋与张柏芝之间的爱情是很多人都羡慕不已的，并且得到了很多人的祝福。婚后张柏芝更是为他生下了两个儿子，这段婚姻的六年里，张柏芝很少再出演艺圈拍戏，更多的是在家相夫教子。不过可惜的是，最终俩人的婚姻还是走到了尽头。谢霆锋和张柏芝的爱情或许真的要来个了断，只希望这次他们两个都能找到归于自己的花椒。就在最近，王菲和谢霆锋高调地秀起了恩爱。先是谢霆锋称王菲为 My Girl， 然后还问她想要什么礼物。难道谢霆锋要给王菲一个名分，算是对她的一个奉告？对此，王菲也回应了谢霆锋，说她就是最好的礼物。两个人的谣相呼应，真的让不少网友都吃了一把狗粮，看来这是要结合的节奏啊。虽然之前谢霆锋和王菲就在一起了，但是一贯都是很消沉的，因此也有很多人不看好他们。究竟两个人的年岁间隔有点大呀，现在揭露秀恩爱，应该是想打破之前的流言。看来谢霆锋变得老大了。不过变得老大的不止谢霆锋一个，张柏芝也逐步走出了阴霾。面对不再爱自己的谢霆锋，他也直接回应道：我每天都觉得比任何人好，这十一个字难道是想划清界限了？确实，张柏芝虽然现在一个人带住两个孩子很辛苦，但是两个孩子的名利让她学会了知足和感恩。每次看见他们三个一起夸娇的姿态，都觉得张柏芝就算没有谢霆锋也可以过得很好。谢霆锋和张柏芝的爱情和婚姻总算要告一段落了，两个人也开端了新的日子。不知道咱们觉得有孩子伴随的张柏芝夸娇呢，仍是有王菲伴随的谢霆锋夸娇呢？